Hello， 同学，大家好啊！我们今天这个影片呢，主要是教C4D 的动画基础啊，动画基础。那我们今天的目标呢，是做出一个这样子的杯子啊，从无到有的动画效果。好，那怎么做出来呢？我们话不多说，直接开始。好，首先我们先跳到这个空白的文件里面。那这个档案里面有一个 cube。好，我们就用这个 cube 来讲一下动画的基本制作方式。好，那我们要做动画之前呢，首先我们要观察的是，这个物件它的，这个基本的移动、旋转跟位移这些参数，然后再来，我们必须要打开我们的时间轴 timeline， 这个视窗，我们只要点一下这个小菱形。它就会展开，然后这个小菱形里面就会有比较详细的 timeline， 还有一些我们做动画的时候会用到的小工具。看起来好像很密密麻麻，其实我们会常常用到的没几个。那我们如果要做动画的话呢，首先我们先观察一下，我们的每个position 啊 rotation 啊 scale 的前面，我们都看到一个小菱形。其实我们在任何的参数里面，其实多多少少都会看到这个小菱形。像这个 object 里面，你就会看到 size 的 xyz 前面啊，然后这个细分啊前面都有小菱形。这代表了什么？代表它们都可以 K 帧，都可以变成动画帧这样子。好。那我先简单示范一下，如果我需要让这一颗方块它跳上来然后又下去回到原地的话，我要怎么简单的 K 帧我们 K 帧的话呢，有大概会有三种方式一种呢是我们点这个Record Achieve Object， 如果我们点下去的话我们同学请注意看右边这里，如果点下去的话，我们看到这里前面的点全部都变成红色了，全部都变成红色了。那然后我们在这边 cube 就会出现了，好，然后如果这边有个加号，我把它展开的话，你就会看到position scale rotation， 那它对应的就是这里 position rotation scale 这一些，然后再我们把它展开的话。个别都展开的话，我们会看到它的 position xyz scale 的 xyz， 还有我们的 rotation 的 xyz 都对应到了也就是说这一些个别的参数它都个别会属于一条一条轨道这个就很像我们剪接的那个轨道一个参数一个轨道这样子那我如果点了这一个 Record Achieve Object 的话，它会自动帮我们把这些九个大参数全部都 K 帧，全部都 K 帧。那这个时候这个时候有什么好处呢？就是说我们配合这个 Auto Key Auto Key去制作的话 ，Auto Key 是什么呢？我们如果把它点开的话。我们看到这里红色的框框就出现了，红色框框出现，如果我再点掉红色框框又不见了。那 Auto Key 是什么意思呢？ Auto Key 就是如果我在时间轴上面随便移动一下，然后接着我再移动一下我的物件，你就会看到我的 X 轴跟 Y 轴还有 Z 轴都自动加了一个 Key，然后如果我在时间再移动一下，再移动一下我的 cube， 它又自动加了一个 key， auto key 就是这个意思。如果我时间轴移动了，然后我再移动我的物件的话，它会自己帮我新增动画帧。好，那如果我把 auto key 关掉的话，会发生什么事情呢？那我现在来移动我的时间轴，然后我再移动我的物件，你会发现，动画帧就没有自动新增了。就没有自动新增了。那如果我再移动一下时间轴的话，你会发现，我的 cube 又回到了原本这个有 key 的时候的位置。有 key 的时候的位置。
那如果我要让它不是开 auto key， 但是又有 key 的话，那要怎么做呢？那你就请你移动，然后再按这个，哦，按这个 record achieve， 那这样子它就又自动帮我们，哦，新增了这个动画帧，然后我再移动，然后再 achieve， 这样子一样的效果。但是呢，这两者之间有什么不同呢？如果我用 Auto Key 的话，哦，它只有 X Y Z 会有动画帧啊 ，Scale 啊 ，Rotation 都不会有动画帧，它只有 Position 有动画帧。但是如果我点了 Record Achieve 的话，它会所有哦，加包括 Scale 跟 Rotation， 它都会新增动画帧。哦，这个差别就在这里。其实这它们 Scale 跟 Rotation 它根本就没有数值变化。我们看一下。如果我拉时间走的话，你会看到这边有数值变化的有什么？只有 X 跟 Y， 其他都没有数值变化。所以这些动画帧对他来说是没有用的，他根本就没有变化，只是他会变成多余的动画帧，哦，所以如果我们要管控好动画帧的话，请同学不要一直按这个 Record Achieve Object，哦，我们的最标准的做法应该是怎么做呢？好，哦，来，我现在把所有动画都删掉。我先回到第零帧，然后删掉。好，删掉之后，我如果只是想要给 Y 做上下，哦，这个 Y 轴做上下的话，那我只要给 Y 点，好，哦，这边点一下，第一个，哦，点了之后，哎，我们看一下 position 里面只有 Y 有动画帧了。哦，其他我没有动到的都不会有动画帧。那这个好处是什么？我们这边的观察就会干净很多，哦，不会加了很多垃圾的没有变化的动画帧也加在里面。好，然后我再往上移动，这个时候我开了 Auto Key， 然后我把它拉上来，哎，这样子我就只有 Y 有变化，因为其他帧都没有给那个启动的动画帧，所以它不会变成 auto key， 它就不会自动记录。好，接着我要让它回去，回到原本的那一点。好，那我当然可以往下拉，哦，这样子它又好像回到那一点这样子。但是它回到这个点，跟我一开始的这个点，其实是有落差的，哦，我现在快速的点的话，你会发现，哎，其实是有落差的，哦，所以我要怎么让它是同一个点呢？当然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我们来这边点这个，然后我们看到，Y 是 0， 所以我回到这里的时候，我只要 Y 设 0， 诶，它就回到原点。好，这样就是回到原点。那还有一个更简单的方法，你连 key 都不用 key， 好，我们只要点这个 Y， 然后 Ctrl 按住拖拉，这样子我就复制了一个零的位置，哦，在这边就是零的位置，哦，这样子一样也是回到原点的意思，哦，所以我们要复制 keyframe 的话，哦，复制这个关键帧的话，只要 Ctrl 按住拖拉，我们就可以复制。好，这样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哦，基本的制作动画帧的原理。那我现在是做完了，我就把 Auto Key 关掉，哦，这样子它就不会自动再记录一些我不想要移动到，啊，不想要记录到的部分。好，接下来我再进阶讲一下，哦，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档案，我们看到，欸，这里有三个 Cube， 然后分别是 Cube 123，哦，在这边 Cube 123。 好，然后这个 Cube 123它现在动画都是一样的，哦，动画都是一样的，完全一样。那我现在进阶讲一下的是动画曲线这件事情。好，什么叫做动画曲线呢？请同学点一下这个，啊，F Curve Mode，啊，如果点下去的话，你就看到，哎，这边变成了曲线的样子。然后这个时候你只要 Auto 加右键拖拉，左右拖拉，上下拖拉，啊，这个曲线就会自动缩放。然后中 Auto 加中键的话，我们就可以移动，哦，移动这个版面，哦，去更方便的观察。好，那我现在如果把这些点，哦，这些 cube 选起来的话，我们看到，欸，这些曲线都一样，哦，一模一样，哦，一模一样。
哦，看不出来变化这样子。那它的曲线都是这样子。啊，这个代表什么呢？如果不懂动画曲线的同学的话，啊，一开始可能看不懂啊，它是什么意思？那曲线的话，一个简单的观察哈，我们只要看到哈，这个曲线的坡越缓啊，像这里这一段是很缓，比较缓的，然后这里就斜斜的上去，接着这里又缓过来，啊，就是接近平的那个缓过来，啊，那这个代表什么呢？只要是缓的，它的动作就是慢；只要是斜的，它的动作就是快。哦，所以这个 cube 在刚要上升的时候是慢的，但是它的中间过渡的时候，然后变快了。接着它到了最高点的时候，它变慢了，接着再快，然后再慢，哦，慢慢的落地这样子。哦，这是它预设的动画帧效果。只要我们 K 帧的话，它预设都会给这样子的动画曲线。好，那我现在来调整一下。好，我现在调整一下 Cube 1，哦，Cube 1，这个 Cube 1它的动画曲线，我回来，哦，然后选 Cube 1，然后我们看到这里，这里有三种动画曲线，它预设都是这一种 Spline 的动画曲线。我把 Cube 1我可能改成 Linear。好，然后把 Cube 2我选起来，改成这个 Step。 好，那我们来观察一下这三个会有什么不一样，啊，Cube 是本来的，然后这个是 Linear 直线，啊，直线，然后这个是 Step 去那个阶梯，啊，那我们来看一下。好，它现在的效果就是像这样子。我先调整一下这个总时长，我把总时长拖到刚刚好。OK， 好，我们看一下。好，这样子我们会看到哈，这个 cube， 最明显的这个 cube 2，它变成这样子，根本就没有过渡，它就是到 A 点到 B 点到 A 点到 B 点这样子，然后 linear。这个第二个就是中间这个 linear， 它的动就会比较均速，哦，就是从头到尾都是一个均速。然后 cube 就是原本的，它会缓进，然后快，然后缓出这样子，哦，的效果，它就会有这样子的不同。好，然后我再稍微拉长一点好了，我把这个关键帧全选，然后我可以调整上面这条黄色的，我只要按这个边边的这个 icon， 它就会变，可以调整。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看到中间这个就是比较均速，就跟机器人一样。然后左边的这个就是我们一开始7D 预设的这一种动画，它就是缓进，然后快，然后缓出这样子。然后这个是 step， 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动画曲线。好，我们先看这个预设的啊，预设的它就长这样嘛，就刚刚看到的。然后这个就是 linear， 它就是直直的到，然后直直的有结束这样子，啊，这是中间这一个。然后接着这个 cube step 这个，我们看到它就长这样。好，这里都不动不动不动，然后突然就变了，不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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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就变了，哦，所以它就瞬间就移动了。接着又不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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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又变了，哦，就是瞬间移动，哦，这个就是 step。 我们有时候在做那种瞬间移动的动画就会用到 step，就会用到 step。 那我们可以在不同的帧里面，可能我这一段我要用 step， 但是我这一段要用曲线，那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式去做，你就会看到，哎，这边一开始哈，我们看右边这个，一开始 step， 哎，到了之后，接着呢，它又缓缓的下来了，啊，又缓缓的下来，所以不是说一整条就只能有一个曲线，哈，它的曲线啊，它的分段靠的是帧跟帧之间，啊，这一帧到这一帧过去，它要曲线呢，还是直线呢，还是 step 呢？哦，就是瞬间移动了，都可以调整，哦，帧跟帧之间都可以调整。
那曲线的话，哦，我现在再调回来，我把三个都变成曲线了，哦，现在又一样了。然后接着我可以去调整这个曲线的曲度，哦，我现在把 cube 一中间这个 cube 一的曲度我稍微拉一下，我把中间拉宽，然后接着 cube 二的曲线我把中间拉窄，然后把两边集中过来，好，变成一个尖尖的峰，然后 cube 1是一个宽宽的峰，然后 cube 就是普通的峰，这样子。接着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动画效果。好，你会看到不同的峰值它就会有不同的效果。这个 cube 3的话，就是最右边这个，它就是这里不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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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突然间动很大，然后就到位了。其实他们都是在同一时间到顶点的哦，只是它的中间就会有不一样的节奏。然后 cube 1就是这里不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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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突然间动很大，然后就很快就跑到账号上面了，然后再等等等等等等，又突然间动很大，然后下去了。然后这个正常的就是我们刚刚看到这个，这个就是动画曲线基本的概念。这样子，我们做动画的话，除了要会 K 帧，然后也要知道怎么调动画曲线。好，那接下来第三点我们要讲的是动画层级，动画的层级这件事情。好，我们以这个直升机来举例，这个直升机它现在动起来是长这样。好，我们会看到这个直升机它一直晃来晃去啊，但是它这个螺旋桨自己在转，上面的跟后面的都一直自己在转，然后这个直升机整个会带动这个螺旋桨移动，这样子，概念是这样。那这个直升机呢，我们看一下，它就是这个物件，如果我们要藏起来的话你就看不到了，它就是这个物件，它是一个空物件。空物件里面有什么？有所有直升机的零件都在里面，这个是螺旋桨，上面螺旋桨跟下面后面螺旋桨，然后这个是身体，然后这个是它的尾巴，然后这个是它的那个落地支架，这样子，它全部都在这个空物件里面，所以这个空物件呢，我只要让它移动的话，所有直升机整个直升机就跟着动，然后我再让这个两个螺旋桨去旋转，持续旋转，这样子它就可以做到里面的物件自己在动，然后外面的物件就跟一个公车，你就想象我坐在公车里面，然后公车里面其实我也可以自己走动，我也可以各自走动，但是公车，你再怎么走动也是跟着这个公车在移动，大的移动，这样子的概念。这样好，那我要怎么做到这样的效果呢？我刚刚把这个直升机的模型，把它复制出来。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直升机目前这样子，它有一个空物件，然后里面有两片螺旋桨，然后这个也是一样，空物件两片螺旋桨，好，在这里，然后它有一个身体跟一个尾巴，然后一个落地支架，好，然后它们都被包在这个空物件里面，所以我现在移动这个大的空物件的话，整个直升机就会移动。好，那我现在先让这个螺旋桨，这两个螺旋桨各自转起来。那转起来的话，我们就要用到 rotation。那我们先观察一下，这个螺旋桨要转哪一个 rotation 的轴？我看一下，这个 y 的 rotation 的轴，不是这个 x， 也不是这个 z， 是这个 y。好，所以我在一开始第零帧的地方先给 Y 一帧，点了之后我按开启 Auto Key， 然后我让螺旋桨转，大概转这样子就好。那这个时候271度，它已经自动帮我们新增一个帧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就这样子，好，转了一下这样子。好，那我现在把 Auto Key 关掉，我现在想做的是我现在想让这个直升机的螺旋桨一直转，一直转，一直转。好，那我要怎么让它一直转？好，
其实很简单，我们只要选这里啊，这个 timeline 里面的螺旋桨啊，这个螺旋桨，这个我先把它改一下名字，这个叫一，这个叫二。好，那一现在我们选起来，选起来之后，我们到右边这边哦，我们看到这个 attribute 的参数栏已经变成这个 track 哦，已经变成 track， 然后我们在 after 这边把它展开，展开之后我们用 offset repeat， 好，点完之后我们再来按一下 play， 哦，我们就看到螺旋桨一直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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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但是现在有一个问题，我把它拉慢一点，我们看一下。我们看到，而螺旋桨虽然有一直转一直转，可是它要转一下停一下，转一下又停一下，转一下又停一下，这是为什么呢？好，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动画曲线。我们会看到，哎，这样的动画曲线就是缓缓的快，然后又缓缓的停这样子。好，所以我再把它拉一下哈，我们会看到它就是缓缓的、缓缓的、缓缓的，然后转一下又停一下，转一下转一下停一下，但是机器不是这样转，机器就是持续均速转，好，所以如果我们要它均速转的话，很简单，就是 linear， 点它，点了之后我们再回来看一下我们的动画曲线，它就是一直线了，没有所谓的快慢，它就是均速，所以现在我在 play， 好，它就是匀速转了。那我想让它快一点的话，很简单，就是把 keyframe 拉短，好，把 keyframe 拉短，好，拉 keyframe 越近表示它速度越快，啊 ，keyframe 越远表示它速度越慢，这样子。那有时候你会看到，哎，这样子的效果，这是为什么？明明就很近啊，它应该很快啊，那是因为哈，它已经快到让你觉得它没有在转了。好，有时候我们在看那个直升机的那个螺旋桨的时候，哈。有时候相机拍出来，你会觉得，哎，这个螺旋桨好像没什么在转，其实它就是转太快了，哦，快到你的眼睛根本就发现不了它在转，好，所以有时候你不能拉太近，我们稍微有一点距离，哦，那这样子看起来就是持续有在转，好，持续有在转这样子，那这样子这个螺旋桨要做出来了，那我们再来做一下，那后面这个螺旋桨选它，啊 ，group， 这是一个群组哦，啊，两片。在里面，我转的是这个群组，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转的应该是这个轴 ，Y 轴，啊，那就不是这个轴，哎 ，Z 轴，啊 ，Z 轴，好，转的是 Z 轴，所以我在第零帧的地方和时间轴拉到第零帧的时候 ，Z 轴给一帧点它，点了之后一样 ，Auto Key 开起来，然后我 Z 轴旋转，好，转了之后 Auto Key 自动记录，然后就可以关掉。那就关掉，关掉之后选这个啊二，然后我们到这边 track 这里 after 哦，不是 before 是 after 哦 ，constraint offset repeat， 好，然后一样，你看它要停停又转转，所以选它之后把它变成直线 linear， 好，这样子两个螺旋桨就是持续啊稳定的旋转 ，OK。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去做这个身体的移动了，所以我把这个空物件，大的空物件，这个我给它 K 帧，我给它 K position， 哦，跟 rotation 我都给它 K， 好，所以第零帧的时候，我的 position 跟 rotation， 哦，都是在这个位置，哦，都是在目前这个位置，然后我把 auto key 再开起来，拉动时间轴，然后把它随便移动，然后随便旋转，好，随便旋转，然后再随便移动，啊，拉时间轴，啊，再随便移动，啊，再随便旋转，再拉时间轴，啊，再随便移动，啊，再随便旋转，然后最后我要回到原点，那回到原点的话，我就把 X、Y、Z。的 rotation 跟 scale， 哦，嗯，这个都复制 ，Ctrl 按住拖拉就复制了，哦，然后再把时间轴整体从长再拉短一点
哦，这边有这个虚线啦，哦，你就要拉这里，哦，就是改变我们时间轴的总长。好，我们再看一下 play， auto key 先关掉。好，它就会这样子，哦，移动，然后螺旋桨也在移动，啊，也在旋转这样子，然后它会是个回圈的动态，因为它最后会回到原点，啊，跟我们第一个点是一样的，所以它这样说回到原点，啊，的效果，这就是一个回圈的动画就做出来了。好，这个就是我们的，啊，用这个范例就会跟同学讲，啊，层级之间，啊，层级之间它可以各自动各自的，啊，啊，当然就是最上面的去控制里面的，啊，用这个逻辑来跟大家讲层级的动画。好，说了这么多，我们现在回到我们这一个，啊，范例动画的制作。好，好，首先呢，我们先来观察一下，哦，这个动画，哦，它是从无到有，然后它有上下的位移跟旋转的效果。那它旋转的话，有包括呀，啊，整个杯盘组的旋转，哦，还有杯里面的杯子的各自自己的旋转，哦，还有包括奶球也是各自的旋转，哦，好，然后弹跳的话就各自都会弹跳这样子，哦，然后他们的 scale，哦，尺寸一开始都是没有的，然后中间会冒出来，啊，接着就落地到位，啊，还有一个这个水，啊，这个茶会从无到有填满。好，那我们观察完这一些状况之后，我们来一个一个做。我们先从盘子开始做，然后到杯子，再来汤匙，然后这个奶球，最后是这个茶叶，啊，这个茶的水，啊，出现。好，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哦。好，跳到现在这个，啊，这个是没有动画的。我先把汤匙开，藏起来 ，cup 也藏起来，然后这个 bowl 啊，这个是水，把它藏起来。然后这个 plate 啊留着，然后这个是桌子啊，桌子不用藏。然后这个 milk 把它藏起来 ，OK。然后同学注意一下，哦，这个范例档，哦，我一开始设置成这个 texture mode 开启，哦，请你们把它先切回 model mode，哦，这样子我们才能移动，哦，才能移动。如果你在 texture mode 里面的话，你是不能移动的，哦，你只能移动贴图，哦，不能移动模型。好，那我们先给它做一个跳起来再下去的动画，跳起来，play， 上去再下来，哦，落地的动画。好，上去再下来只动一个轴 ，Y 轴，哦，所以 Y 先给它 K 一帧，然后 Auto Key 开起来，然后往上拉，哦，往上拉，然后接着刚刚说过了，我就是让它落地嘛，就是回到原点嘛，回到原点，我就是把它的 Y。的 position， Ctrl 按住拖拉，哦，这样子它就上去又下来，上去又下来，哦，然后现在好像有点快，所以我现在圈旋，把所有针圈旋起来，然后把它拉宽一点，好，这样子，然后我可以再让它往上一点，所以我把时间轴停在这个中间这一针，哦，记得要停在中间这一针哦，然后把它拉上来，如果你停在不是中间这一针，如果你偏一针的话会怎么样，你一拉你看它又多了一个时间轴，哦，又多了一个关键针，哦，所以如果你要去改那一针的话，请你把时间轴停在那一针，哦，停在那一针，这样子它才会正确的改到那一针，哦，OK。 然后接着我还要让它什么，还要它旋转，哦，倾斜，哦，让它倾斜，一开始是斜的，所以我们看一下 ，OK， 这个轴可以，那我就让它一开始是斜的，啊，所以给它 K 再 K 一帧，所以 rotation 里面的 P 哎有一帧了，然后接着我希望它差不多在这里的时候就不要再倾斜了，所以我再选它把 P 再改成0，
OK， 这样子它就一开始倾斜，但是到这边就缓缓慢慢慢慢慢慢变回平的，好，这样就结束了。然后接着我还要让它什么？我让它旋转。好，旋转的话，我们看一下啊，这个 H 轴，我希望让它这样子转360度。好，所以一开始啊，一样也是0，然后我希望让它落地之后再多几帧好的地方转完360度，所以我在这边写360 OK。 好，我们再看一下 OK。 好，它转了360度，你这样可能看不出来，我因为我开了这个世界轴，我把它关掉，关掉之后我们看一下，我们看到这个轴哦，这个动态轴它其实是有在转的，有没有？它其实是有在转的，只是因为它一开始哦，我们用世界轴、世界坐标，我看不出来。好，我再让它倾斜晚一点结束好了。OK， 这样子可能就比较看得出来。好，我们让这 P 的哦 P 的后面晚一点结束，所以我往后拖嘛，哦，往后拖。OK， 然后它现在的落地哈，感觉这个物件没有重量，没有重量，我想让它有一点重量感，就是为了弹跳的效果。那弹跳的话怎么做？很简单哈，我们找到 position 的 Y 轴，我就是让它弹跳一下，好，那我就是再把往后时间再往后一点，然后把最后一帧 Ctrl 复制拖拉复制。然后在他们两帧之间让它再往上一点，哦，就一点就好，那这样子它就会做出这种弹跳的效果，有没有？哦，弹了一下这样子。那我们也可以让它弹慢一点，哦，就是把这里圈起来，然后点这里，哦，把它拖长一点，好，这样它就会弹慢一点。 OK，好，这样子一个盘子的动作我们就做完了。我们先做了它的 Y， 好，下上下，然后弹跳，然后再把它的 rotation 加了倾斜，好，从一开始的倾斜然后变成平的，然后再把那个自转转了360度。接着还差了什么呢？我们还差了它的缩放，我一开始要看不到嘛，所以来我一开始先给它 K 帧哈，一开始要000 OK， 看不到。接着我希望它差不多一半再多一点的时候，哦，就看得到了。哦，这里是它全部的动画帧嘛，啊，就是全部的动画帧一半再多一点的时候，我就看到整个成真实大小的盘子了。所以这个时候我这边改1 OK， 那这样子我的 scale。这里，哦，就改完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哦，它就从没有到有，而且落地弹跳一下 OK， 这样子 plate 这个 plate 就完成了。好，接着我们来做什么？我们做 cup 好了，好，把 cup 展开，那他们就是一样的逻辑哦，都是一样的逻辑来做而已，只是它比较晚一点，因为盘子先出来嘛，然后杯子后面才出来嘛，哦，所以来我们杯子的话，盘子出来杯子才出来，所以杯子差不多的时候开始，然后一样，哦，它会往上，然后再把第一帧复制过来，哦，这样子杯子就会是在正确的位置，那它一样哦，等它弹跳完，哦，等盘子弹跳完，然后杯子掉到盘子上面，弹跳完杯子跳到盘子上面，那杯子也可以弹跳，所以我再把它的最后一帧 Y 的最后一帧 Ctrl 拖拉复制，然后复制完之后，我再在他们的两个中间将杯子往上一点，这样子杯子也会有弹跳，这
这两个再往术后拉一点。OK， 然后一样杯子我也要倾斜，所以选杯子之后，倾斜是这个轴啊、哦，这个轴呢就一开始是这样子倾斜，然后接着到快落地之前哈、哦，它就回到零度。OK， 这样子杯子一开始倾斜，然后回到零度，然后一样杯子我要转360度哦，所以我的。好，这个轴 ，R 轴，一开始是零，然后最后它会转360度，然后我希望它多啊、在落地之后还持续再转一点点，所以就到这边360度 ，OK。好，那接着呢就是缩放啦，哦，一开始是没有的，000 ，OK。所以这里是没有的，那。我可能要让它晚一点出来，好，晚一点出来，所以我把 scale 往前拉一点，然后到这边它才开始出现。好 ，cup the scale 1 1 1，好，好，这样子盘子出来了，它才出来。啊、我们都可以再微调一下哦，盘子出来，欸、杯子出来、哦、那现在会有个问题哦，杯子出来的时候，你看哦，它就穿模了，有没有？它就穿模了。那我们做动画的话，就是忌讳这个穿模、哦、所以为了它不穿模，我们就需要让它在这里还看不到、哦、所以我把它前面这里，把它啊、哦、X Y Z 的 scale、哦往前拉一点，这样这里就还看不到，然后从这里哦，你就看到，哎、杯子就出现了，哦，就出现了。好，这样子杯子就完成了。你有我们有逻辑的去调整的话，然后知道怎么去观察，哦，就会比较清楚哦，怎么去调整这一些动画帧。好像这个是 Y 轴，这个 Scale， 然后这是 Position 的旋转 ，P 的旋转 ，H 的旋转，好，这样子。那 P 的话，我可能再让它晚一点变平好了。好 ，OK， 这样子，它落地的时候还有点倾斜，然后最后哎、欸、落地了就平了，这样子。哦，这样也是蛮生动的。好，好，这样杯子就做出来了，杯子的动作就做出来了，然后接着汤匙。那汤匙的话，哦，一样把它眼睛打开。那汤匙的话，我就简单做了。我想让它一开始的时候，哦，在上面，哦，在上面，在上面，所以我把它的 Y， 啊、哦，固定住。接着我要让它下来，哦，下来到盘子的位置。然后到盘子的位置的时候再弹跳一下，所以先复制中间往上拉， OK， 这样子就弹跳的效果。好，接着我的汤匙的话，我跟盘子跟杯子的转是有点不一样的哈，我想让它这个轴转360度出来好了。好，所以我一开始是零，好，然后接着转360 OK， Rotation， 啊，一开始是零啊，哈，零度，好，这样子它就哎，这样子转下来落地，啊，转下来落地，然后我再让它啊，这个轴，这个轴一开始是倾斜的。接着它落地的时候就变平了，变平了，这样子。OK， 就斜斜的，然后就变平了。啊、或者我让它 一开始斜的比较久，然后落地的时候，好，这样就穿模了啊、
那我还是要早一点，让它移动，旋转，旋转，旋转，移动，落地这样子，我让这一段时间它转了360度，然后转这360度，那落地之后，好，这样子，好，然后我给它一个弹跳的时候。让它再倾斜回来，所以我再让 B 再倾斜回来，这样子，这样它弹跳的时候，就会有一点倾斜，好像东西真的掉下来这种感觉。OK， 好，这是 Spoon。那同学，你们在做的时候，都不一定要照我的做，你只要开心就好，让它看起来自然就好。然后重点是不要穿模。好，那 Spoon 的话，一开始我不要看到哈，全部都不要看到。000 OK， 那什么时候看到呢？差不多这个时候，然后就可以出现了111。好，那我们就看到，蛮快的就出现了。那整个 Spoon 好像有点太快了，我把它拉长一点。好，这样子 OK。好，那接着我要让杯子落下之后，我让那个水要掉出来了哦，好，来，这个是水，这是茶啦哦。那茶的话，其实它是一个布偶，好，这是一个布偶。然后这个布偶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布偶用的是 instruct 哦 instruct， 然后它有一个是 water， 我先把 auto key 关掉，我们来观察一下。然后我把这个摄影机先取消锁定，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布偶里面有一个 water， 然后一个 cube， 好，然后我再把这个布偶开起来，好，所以它这个是怎么作用？我把这个布偶里面的 water 的另外这个，我把它上下拉，你就会看到，这个里面的形状就是从满的然后变成没有这样子，好，所以我们去移动这个布偶。就可以做出没有水然后填满的效果，这样子，简单的没有水跟填满的效果，这样。好，那我们看一下汤匙的杯子这边落地完了，完了之后其实就可以怎么装水了。所以我先让这个布的 Y 轴一开始是看不到的，就看不到水嘛。好，差不多在这里，有没有？然后接着它的水就慢慢就倒满，好，到这里就倒满，好， auto key 忘记开， OK 就倒满。那这样子这一段空间你看水就上去了，然后我想让它倒得慢一点，那我就把时间拉长一点， OK， 好，然后我也可以给它一点倾斜一点倾斜，看一下这个轴，这个轴可以有点倾斜，所以我让它一开始这个轴是3度，然后接着到上面的时候就是回到0度。好，那我把这个3度 rotation 里面的 P 这个一开始的3度往后拉一点，所以它一开始是倾斜的，然后最后是平的。好，然后我再让它的看一下它的这个 H 轴转360度，好，所以一开始是270了嘛，然后到最后这里平的，我再让270加360，我们可以用加法360，好，这样子，那这样子也是转360度的意思。 OK，好，现在的倾斜好像不是很倾斜，所以我在调整那个 P 轴的一开始的数值，大概这样子。好 ，OK， 这样子我们从侧面看的话，我们再从镜头看的话，好。它身高的位置好像不是很高，来，我们再改一下它的 Y，
多一点哦，多到已不穿帮我原则了哦。好，然后这个倾斜我再让它晚一点。好，然后整段那个布偶的长度再拉长一点。好，好，然后这个 H 的旋转再久一点。OK， 好像太久了哈，再拉短一点。好，我再让它多转一下好了，不，这个再多一些。好 ，OK， 好，像这个 T 啊，里面这个部分就做出来了。好，这个是布偶啊，这是 cup。好，哇，一开始穿帮了哈，那就是他一开始的那个针。不过要再下去一点 ，Y 再下去 ，Y 再下去 ，Toki， 好，这样一开始就没有穿帮了。好，还有最后的奶球啊，奶球就差不多盘子出来的时候，奶球就可以出来了，所以没有啊，都是一样的动作啊，从这里开始 ，Y 一针上去，好 ，Milk 的 position 的 Y， 好，然后一样复制过来，这样就上去又下来，好，然后速度调整一下，宽一点。好，然后都一样哈，倾斜，时间轴记得先拉哈，好这一针，好，然后再来再偏回来到零度，好，然后一样啊，那个 H 轴啊 ，H 轴开始是负九一九零了哈，啊，反正到最后我就是。给它加360 OK， 这样子它就转了一整圈，然后一样给它加弹跳，所以 position 的 Y 啊 ，position 的 Y 一样的动作，先复制一个，然后时间轴移到中间，往上再拉一点，好。有一点怪怪的，我们看一下那个动画帧，把它这个动画帧哦，这个弹跳好像有点久哦，所以我把这个弹跳拉短一点。这个速度差不多，这个间隔差不多 ，OK。好，然后再来就是奶球的 scale 啊，一开始是0000，然后到一半的时候就看到了，那就111。好，同学，你如果要切换这个一格一格的话，你可以用 Tab 键，啊 ，Tab 键它就会切换，啊，或是 Shift 加 Tab 键就是往前。往后啊，往后就是 tab， 啊 shift 加 tab 就是往前这样子啊，小知识啦哈。好 ，OK， 这样子我们的整段动画就做出来了。哦，插满，好，那
做出来之后，再来很重要的哈 ，AutoCAD 先关掉。我们要把它算出来了啊，算出来之后是一段这样子的动画哦，然后那个是 MP4 这样子哦。那我们要怎么算呢？好，来，我们先到这个渲染设置里面打开，打开之后，我们在 Output 这边哦，Frame Range 我们选 All Frame。Offline 的意思就是我们从第0帧到第90帧，好，我们这个动画从第0帧到第90帧，这是我们的动画长度，我们全部都会算出来。好，那之前的话我们渲染都是用 Current Frame， Current Frame 的意思就是我现在时间轴停在哪一帧，我就算那一帧，好，我就算那一帧。那 Offline 就是我全部都要算，从头到尾都要算。好，然后接着这样就设置完了，然后接着我们 save 这边，请同学在 file 这里哦点一下这个资料夹，然后给他一个输出路径哦，我先选桌面好了，然后给他一个名称哦，我叫 cup animation 好了 ，OK， 然后请把 format 这个格式哈，我们今天选 MP4。哦，它输出之后，它自己就会变成一个影片模式了。哦，我们选 MP4， 好，好，这样子渲染设置就设置完了。然后接着哈，这还有一点，我们现在这个 light 哈，它的 shadow 是用 soft map， 哦，用 soft map， 哦，不是 area， 也不是 hard， 就是 soft map。然后它会有一个小问题哈，我用这个。好，我用这个预渲染框看一下，你会看到哈，我明明这里什么都没有啊，为什么有影子？那就是因为我们这个 light 它的影子哈是这个 soft 哦。如果我们选择 area， 那我们这里就看不到了。然后它盘子出来的时候，我们才会看到影子出现这样子啊。啊，如果本来是 soft 的话，我们会看到一开始哎，杯子的影子、什么的影子都在上面。这是它一个小小的 bug 啦，哦，小小的 bug， 所以请同学在输出的时候把 shadow 改成 area，哦，把 shadow 改成 area， 这样它看起来就会是正常的。好，那这样子我们刚刚设置完了，然后灯光也设置完了，我们就可以输出了。那现在我们只要点这个 render， 好，那就开始算了。那我们就等它算完啊，等它算完之后，我们的动画就做出来了。好 ，OK， 它这个已经跑完，好，整个进度条跑完了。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到刚刚我们设置的那个路径里面看一下，刚刚设置在桌面哈，看一下桌面的这个啊 ，Cup Animation， 我们看一下。好。好，这样子就算出来的。好，我们看一下它的大小，大概896K 哦，很小。哦，那同学只要可以算出这样子的影片，哦，出来，哦，把这个动画做出来，哦，做完，哦，就可以上传了。那这个练习就主要教学到这里。好，那请同学把它做出来哦。好，拜拜。